没事，吃饭啊，吃饭。回家。好，没事没事。好臭啊！师傅早，一大早起来不要东摇西晃的，把那些盆景修整一下。是的。师傅选好了。哼！谁叫你可以这样子偷懒的？偷懒！这东西我从来不不许没大没小的！别动！前方有2位武林高手在树上做生死决斗。是松耳啊！一个穿蓝袍，一个穿黑袍。哇，你连衣服的颜色都听得出来！叫我吧！这个很简单，你们只要张大眼睛往前一看就看到了嘛。谁是好人，谁是坏人啊？蓝袍那个是好人。你怎么知道？郑少秋嘛，演了20年的大侠，你什么时候看他演过坏人呢？哦，我打坏人。